Continue straight. This is 400, this is 600, this is 800. 新增好了，好了，650的了啊，点三支。四杯清酒。你得要拍戏啊。哦，等一下来喽，我提到几家哦。生辣椒自己负责自己的啊。好了，这支就我的了。几家？半岁哦，半岁了，半岁了。我觉得你说的非常的正。450太小。对对对。哇，顽石顽石。好像外面大排队。哇！看两次，站头站头，坐先。哇哦！排队的意思。人多啊！人也太多了，没多加都氮气冷水。是啊。走，步道晃晃，行啊！OK， 往前。头灯准备一下。行哦，行哦，头灯打开哦。好特别啊！哎，可惜后面没有开，有一点可惜。0.15K， 就到了哈。超好抓的，哦，超好抓的，20只哦，20只，有这么多只，赞哦！怎么往下摊这样？好，第二个隧道就没有了，可惜了，持续落实了，对啊，后面呢？哦，好吧，好吧，下次有点可惜哈，留待下次。很深的，蛮深的。蝙蝠哎，挂一排在那边。还蛮大的哦。好，晚餐时间。哦，谢谢，谢谢。
月桃饭，月桃饭点点试试看。好，饭很香，月桃饭。全案。早期这个地方是我们爱鲁阁族人所居住的，这边的装潢、建筑、美食也都是以当地爱鲁阁族为主。比亚族的意思是我很好，那我们来做个简单的应答，可以吗？比亚族，比亚族，用我的勇士进场。好，在我身旁的这位应该都大家都看过，他就是今天负责帮你们烤肉的那一位。今天烤的肉好吃吗？好，那我请我的勇士点燃今天的迎宾圣火，这边是泰鲁的国家之神，所以没有办法点大型的烟火，只是因为我老板没有钱了。好，那我讲了那么多，我也不是今天的主持人，而且是为了帮你们切肉跟夹地瓜的那一位。那我们的主持人另有其人，而且你们也看过。我们请我的主持人进场。好，三只那边一个，叫做冰冰舞，来欢迎大家，好，掌声欢迎。马达罗马库巴纳，比亚苏，比亚哥，我们是帮你们办 checking 还有烫菜的，那你的名字叫嘟噜，嘟噜。证明文件对不对？签名签名。对面等一下。哦，对面等一下。好，帮我开门。好。吊桥很经典，还要排。一开始就有这个吊桥了，是哦。好，追路吊桥这边出发了。好了，出发了，走喽走喽。我们先看一下路线啊，拍一下拍一下，这边啊，追路吊桥嘛，神到这里啊，哈，就这段，非常高度达高，它最后是回到慈母桥哎，可是那断了，可是我们昨天经过那边，真的断了，全断了，3.1啦，就加起来3.1啦，对，3.1啦。
走走走，零点六 K 继续走。0.6K 很快的。有商标也是。0.8K， 哦，这个石头也蛮大颗的呢。太阳不见了。啊。加油啊！他没有落后太多吧？还看得到就还好。我前面这一公里都在上坡哈。对。不止吧？哎，太阳出来了，耶、yeah ！太阳，我需要太阳。哦，继续上坡哦。K 的大石头。这里蛮适合拍照的。对啊。这还不错，蛮好的哦。巴达冈部落，简直长这样。好，刚才那个两个条啊，就对了。对，就是这样。泰鲁格战役嘛，哈。吊桥到了，吊桥到了。回春。哦，耶！哇，哎，这其实蛮高的。等一下，这其实有点高哎。哦，有高有高，看这个有酷哎，有高有高。哇塞！哦，这里这里这里超深，哇塞，很深哎！哇靠，好恐怖，腿都软了。高哦，高哦，那还啊，进哦，撑着啊！现在到 1.8K 的路段，这边有一点小小的攀绳，小爬坡，这还是很简单啊。对啊，无聊间是不是？这个轻松路线好多了，1.9。哦，也是这样直上爬的蛮高嘞。两 K 啊，两 K， 直到两 K， 耶。不是1K， 是直上两 K。两 K 喽，2.3K， 刚定上去没有很久。嘿。好专业哦 ，Snowpro 也出动了。哎，加油加油！10分钟了，我们不确定，我们也还没到。应该快了，应该快了。你们当时老师怎么说？这个石头真的特别哦。这是很酷的石头。对，变凉了哈、哦，这边高度够了，有我有点回血了，有点回血了哈、哦，小腿哀嚎，哦，凉凉的呢、哦，凉起来了呢，哦，哦，哎呦，哎呦，我觉得这路感觉不一样哦，感觉不一样了呢，有一点点 feel 了哦。哎，不一样了呢，真的。过了这个桥就豁然开朗了。哇，追路古道的 feel 出现了，有点这个 feel 咯。哦，不过这个石头，哎，石头完全不一样哎。堆的吧，未来堆一个好了，堆一个石头。人家等下立的整个推倒，你不要把人家这整个推下去。对啊，我觉得还蛮有可能的。很有可能啊，我觉得很有可能。我的手被石头夹到了。这什么白痴的事啊？你看得出来？刚刚那只蜥蜴都在笑你。好，这边500公尺啊。对啊。你看我的最高。哦。看一下，我、哦、看真的蛮高的。哦，好高。哦，就管了呢。腿好软，我都想尿尿了。等我、哦。
哦，没有护栏了，小心小心小心，真没有护栏了。你这两个天山雪莲呢？哇！好刺激哦！哇，这真的绝景哎！天山雪莲，再一次可以，好吃很多哎！再一次玩就变那个叫什么？哎呀呀！灵芝草的，关哥，哦哦哦，空拍机，空拍机，哦，好，这个构图一定 OK 的。哦，哎，谁呀？我靠！赞赞赞赞！我好怕，我好怕。哎，这个是人家平常抓的那个，真的呢，还蛮高的呢，很有感觉哦。耶、yeah, ，很高，超级高的。哇，这个灌篮啊，太刺激了。每次都揪你这种的哈、哦。对啊，我好挫、啊，好挫、啊。真的有点危险了哈！不是，我怎么没有栏杆了？啊，没有栏杆了！哇哇哇哇哇！哦，终点了！这跑三点一分，去平顶再过去哦。开放到这边而已啊。是咖啡煮的哦，我是咖啡煮的。Snow Peak 咖啡煮哦，啊，这个啤酒煮的哦，啊，啤酒煮我就不好意思了哈、哦。我就先来一杯了。对呀，可以先来一杯。有 feel 哦，这边真的很赞。古道有一个点，不知道哪边，很好拍。这有个地方可以拍，还是我们就待在那边？来呀，去古道那个。对，我觉得好像那边，对不对？好吧，只好我去了。边啊，应该是那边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要最有名的应该就那个地方啊。这边也蛮刺激的，这边蛮刺激的。哪一段不刺激？对啊，刺激哦。刺激哦！那这个角度拍过去啊，应该是这个。这个角度拍过去啊。好的呀，你要怎么拍？下山的楼梯地狱。人天气又变好了，哦，蛮热的其实，哦，热的，太阳，哦，不过你看山上的天气，对啊，哦，天气就不好了，山上天气不好啊，嗯，这边都还有蓝天呢，就是我最后一 K 睡觉而已，你看我们张大帅，你看，哇，乐色，这山有应有的态度，没有错，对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我这一定要的，这肯定要的。看到桥就是到了啦。到了，结束了，结束了。不错哦，大家都很强哦，没败哦。哟，回来了，回来了。耶，接下来看一下多几 K 哦。不错哦，值得一来，太棒了。哎，回到这里了。五个的，五个的，五个的，对。七公里，四个小时。
排长龙。2:40 ，Hello， 3点才可以开。是的，好像前面那个落石的样子，就等一下吧，啊，等一下吧。哦，下雨哦。救命！哦，传到冰家冰淇淋哦。火龙果，火龙果，我都可以。我也都可以，都可以，看你们。好，好，那我就火龙果，那那瓜那给你。所以这颗是青苹。好，那个是青苹。我要猜这颗是青苹哦。5点了。这个我也捡的是不少哦。